5岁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请拿出启蒙华文作业二，请翻开第14页，请在这里写上今天的日期，把各组不相同的书本画叉。小朋友，我们来找一找这三本哪一本书是不相同的，我们就把它画叉。接着我们再看，这里有字典和故事书，我们把不相同的书本画叉。接着我们来写一写书，书有四画。小朋友来看，我们第一个笔画的一横折，二横折钩，三竖，四点。小朋友跟老师读一遍。一横折，二横折钩，三竖，四点。小朋友跟老师来写一遍：一横折，二横折钩，三竖，四点。小朋友，请把剩下的话的字在家写完。接着，请翻开第15页。请在这里写上今天的日期。我们来看，图里有多少个小朋友在看书？把答案填在空格里。我们来看，这边有几个小朋友在看书？我们来数一数，一。二、三，一共有三个小朋友在看书。小朋友跟老师读一遍，一共有三个小朋友在看书。再来，把图和相应的字圈一圈。我们来看，小朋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刀还是尺？这是尺。我们在这里把它圈起来。小朋友，这是什么物品？这是书还是尺？这是一本书，我们把它圈起来。小朋友们，请翻开第16页，请在这里写上今天的日期。雕刻石像需要用什么工具？把答案圈起来。小朋友，我们来看，这个是一座雕像，雕刻石头，我们需要什么用具？我们需要锤子，我们把它圈起锥来。子和大钉。我们来写一写，写石头。石头有五画：一横、二撇、三竖、四横折、五横。小朋友跟老师读一遍：一横、二撇。三竖，四横折，五横。小朋友，请在家把字写完。小朋友，请翻开第17页，请在这里写上今天的日期。石头可做成什么？连一连，我们来看。石头能做些什么？石头我们可以做建成石桥，我们就把它画线连一连。再来，石头能做石像，我们就把它连一连。还有石头能做石凳，我们把它用尺画线连一连。小朋友们，请翻开第18页，
请在这里写上今天的日期。我们把相关的图连一连。小朋友，我们来看，这是一位农夫，他要去哪里耕田？农夫要去田里耕田，我们再把它连一连。小朋友，我们来写一写，这是田，田有五画，一竖，二横，折，三横，四竖，五横。小朋友跟老师读一遍，一竖，二横，折，三横，四竖，五横。小朋友记忆了，在家里请写完。小朋友请翻开第十九页。小朋友请在这里写上今天的日期，圈出对的答案。小朋友，我们来看这个道题目，农夫在山还是田里工作？农夫在田里工作，我们在这里圈出答案。第二道题，石或土可以做成石像。小朋友，我们来看，石可以做成石像，所以我们这边把它圈起来。小朋友，老师读一遍，石可以做成石像。接着我们来看字，看字，把正确的图涂上颜色。我们来看这是什么字，这是石，我们把石头涂上颜色。接着我们再看这是什么字，这是田，我们把田涂上颜色。 OK， 今天我们的课上到这里，小朋友请把功课做完，谢谢，再见。